有什么事儿，你说。我跟他分手了。分就分了呗，你找我干嘛？每次梦中醒来，我们还能在一起吗？还能在一起吗？你把我当什么？我也你干嘛？他现在把你甩了，你很难过是吧？很庆幸我已经忘了你，我再也不会对你心软了。你走吧。那一次我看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那你当初和他走的时候，你有想过我吗？对不起，其实我跟他在一起并不快乐。以前我对你那么好，那么爱你，你都不懂得珍惜。说真的，你在我心里的位置连我自己都羡慕，可是你还是选择跟他在一起。现在我已经不爱你了，我的心也已经不在你这儿了。愿大家的爱都没有遗憾。